大家好，我是生生，欢迎到我们全新的一期《轩辕剑五：一剑炼杀》引擎的全支线全收集的流程视频。上一期的剧情大家有印象吗？上一期呢，如果大家没印象的话，可以把没印象打在公屏上。我们上一期呢，就是主人公一行人啊，在寻找这个全新的新钥匙的途中呢，也是去到了好多新的国家，比如说是这个长谷国啊等等一些地方，还完成了好多的支线任务。同时呢，在这个旅程当中呢，我们的夏柔姑娘对吧？因为这个比较善良，所以说救下了一名我们啊这个白猿联盟白虎将士即将处杀掉的啊一个少年。但也因为这件事情导致了前线的啊这些士兵非常的不满。现在呢，我们啊这个白虎侯啊就把咱们这个夏柔的姐姐夏慧招到了这个啊联盟营帐处，希望他把他的妹妹带回女子国。我们现在来到这个休息的营帐，果然见到了夏慧。请问您呀 啊来到这儿对吧？他是奉这个白虎共主之命急速前来带他的妹妹啊返回北方。因为这个白虎侯共主呢对于家妹啊夏柔引起的前线士兵的议论，纷纷的言行呢十分的担忧，因此希望带他回去暂且避避。简简单一件事儿，真有那么严重吗？或许诸位还不明白，在前线未经统帅的同意便私放敌人，这是非常非常严重的事情。而且尤其呢这个士兵之间流传啊夏柔啊甚至不慎啊对这个甚至不惜对自己的人动手，也坚持要放人。如果不是白虎公主毅力承担的话啊，这个事情早就压不下去了，很可能夏柔就已经被这个严厉治罪了。所以陆兄啊，当初我劝你们啊不要贸然救那个少年啊，便是为此缘由。所以韩洛在这个时候也说出了他的观点。原来是这么回事啊，所以夏姑娘才会如此的沮丧，我们真是太天真了。主人公呢是16岁，夏柔也是16岁啊，这个莫爷呢是12岁，所以说他们肯定考虑不周呀。夏公主，你已经决定要把夏姑娘带回吗？为了不让白虎公主为难，我如今也只有把家妹带离战场了。不过为何她没有跟你们在一起呢？夏姑娘和白虎公主啊谈过之后心情沮丧，她说想要安静一下，应该是啊要在附近走走。那么我去找她回来。怎么会这样啊对吧？实在看不出有这么严重。算了陆兄，既然事情都发生了，悔恨也没有什么用处，何况如果当初你们不出手救那个少年的话，岂不是啊会更加自责。谢谢韩大哥，你说的对，这件事我也有责任，何况如果是我一个人的话，我可能也会这样做，所以也没什么好后悔的啊。让我们也算是理平了心结，咱们赶紧啊陪这个夏柔姐，那就去北方呗，去寻找北方的新钥匙，同时最好能开导一下她，让她别那么难过。现在咱们就先啊在这个营帐附近找一找夏柔姑娘。他呢因为是心情不太好，所以应该是在这种山间的小路上啊去这个散步，然后去好好的思考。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个习惯，就是心烦意乱的时候就喜欢一个人对吧静静的散散步啊，尤其在晚上吹着这个晚风啊，脑子里就会想很多事情。总而言之，过了今晚啊你便随我返回女子国吧。我们看到这里呢，这个姐妹二人的谈话已经来到了这个关键的时刻，把姐姐夏慧提出要将夏柔带回。可是别再说了，我知道你心中不忿啊，但是共主这是为了你好。可是姐姐啊，如果你真的也到南方走一趟的话，我想共主说的对，你的心肠实在是太软了，根本就不适合到战争的前线。瞧你同伴因为担心你啊找到你了，可别再让我们大家担心了。为什么会这样呢？夏柔啊非常的不解。夏姑娘，我们先返回营帐了陆兄。就在这个时候，我们看到有一个人影啊，好像看到了这所有的一切，还在冷笑，他真是太有意思了。这个人影是谁呢？咱们暂时不知道。现在夏柔已经是回到了咱们这个队伍之中，我们现在先来到这个营帐，然后找到一个新刷新出来的丁灵族人啊，在这个进度会多出来一个商人，可以买到一些比较好的武器啊，给我们的麦星以及这个韩洛大哥装备上提高我们的一些战斗的能力。购买有一个叫做三徒叉，神力可及天地人三界啊，一把大叉子攻击加75点，1920文钱就能买到神力可达天地人三界的武器，这种买卖这谁不干呢？还有一个破军投射器，背在背上可以激发出各种弹药的兵器，号称可瞬间击退千军万马的兵器，1900块钱就能买到，我们这太赚了。买完之后呢，给予我们的这个队员啊，给他们装备啊。他就换成三徒叉，以及我们现在的这个主力输出队员啊，
是他，对吧？头巾投射器，他是咱们现在一个主力输出啊。然后这个都换成这个金牛角，咱们打小怪的时候呢，就需要这个分门鞋，因为咱们这两个人的这个，对吧？这个第一下攻击需要第一时间放出嘛。平常的时候呢，当然是加攻击的越高越好，对吧？你看这些都提高一些攻击力啊，什么速度啊什么的，相对都没那么重要了。琥珀戒指，对吧？你给他换成这个飞龙白玉龙纹白玉佩啊，然后其他都是金牛角。然后这个人呢，我看一下，他现在的一个属性是阴七，对吧？我们可以给他弄成阳的，也可以。啊，换不换都行，这个人就不用上场了。好，更换完装备，我们就可以继续前进来触发剧情了。我们现在是要去营帐，对吧？休息一下，咱们准备第二天就走。深夜，当天晚上啊，我们看到夏柔姑娘啊，还是满腹的心事，根本就是啊没法入睡，我不能这样放弃。结果呢，白虎侯营帐同时发生一件啊非常大的事情。奇怪，外面怎么了？而这个在这个镜头一侧呢，咱们主人公啊几个人还不知道到底发生什么样的事情，似乎不太对呀。我们出去看看。我们出来之后就见到夏柔姑娘被一群啊白虎侯的白虎这个族的士兵给围在中央。夏尔国主，你好大的胆子，我们现在要以谋害共主的名义将你逮捕治罪。谋害共主？公主她不是啊，在睡觉吗？不要以为装傻就可以轻易的撇清责任、啊。刚才那么多士兵都亲眼看见你袭击公主，而且是夜袭之后从营帐逃出来。不管你招不招，反正今天你是逃不掉了。长官，他同伴也来了，把他们都给抓起来，对吧？你说什么？慢着，这到底怎么回事？原来啊，夏尔公主今晚公然在营帐内袭击公主大人，就是咱们现在看到那个动画，对吧？这怎么可能？夏尔姐怎么可能做这种事呢？而且没有什么动机啊，对吧？哼啊，当初在长谷国一起攻击我们的人就是你们这几个人吧，同伙的人啊，当然同一个鼻孔出气，现在整个前线的白虎族的战士啊，对于我们是非常的不满，所以说自然会朝着那个方向想。还需要什么理由啊？当初你们既然敢袭击友军的将士，又怎么可啊，这个袭击公主也是有可能的。而韩洛啊，这位说话比较有分量的世子也开口了，对吧？会不会你们看错人了？但是这好像更激起了这个将士的愤怒，对吧？难道你是在说啊，我们对他进行诬陷不成吗？通通抓了，拔住手啊！就在两方啊越来越剑拔弩张的时候啊，这气氛越来越强烈的时候，夏柔说了啊，我承认是我一个人，跟我同伴无关，我做的事情我一个人扛，请大家不要受到我的牵连。也就是他就害怕咱们在这个陷在这个众多将士中间啊受到危险，所以说打算自己先承认了，把他抓起来，然后继续调查。同时夏柔内心说呢，他赶紧离开，不要让我白白牺牲。我想起那个图片，对吧？终归是一个人扛下了所有，气都冷，真奇怪。怎么了陆修？你刚吭都不吭声。暗杀共主，这怎么可能是夏柔姑娘会做的事儿呢？既然夏姑娘没做，除非啊有人故意陷害她。你是说是那些啊咱们得罪的白虎国战士吗？有可能也可能不是。这件事很奇怪，我们有调查一下的必要。总之我相信夏姑娘不可能做这样的事情，但她啊何以啊自己招认罪名呢？夏姑娘刚刚只是怕牵连我们，所以才自己承担下来这个啊事情的责任。我刚刚啊在努力观察他的神情，发现一个细节，夏姑娘在落泪。
所以呢我才做出了这一个判断，对吧？他是为了保护我们牺牲自己。原来你一直默不出声的是在观察这些细节，夏如姐真是太伟大了，对吧？她为我们扛下这些责任，可是她被抓了，这怎么办呢？我们应该先去救她。但是莫爷啊，这里是白虎国的军营，冒失行动反而更加不利。没错，咱们先啊打听打听怎么回事，看他们啊是要如何处置夏柔。如果是非常紧迫的话，咱们就冒死前去营救啊；如果是有缓和之机的话，咱们第二天找共主聊一聊，对吧？因为现在白虎公主应该是上咒啊，在昏迷，怎么调查呢？弄清楚她被关在哪里再说，让我们分头行动嘛。像其他的咱们这么多队员、都没有用武之地啊，只有咱们这四个人啊。来到这儿，就见到一个肌肉求结的白虎族大汉在这儿，对吧？你们想干啥？夏如姐是不是被关在这儿了？问什么问？赶紧走啊！臭小鬼，再不滚啊，小心连你也去抓了。然后我们就当着这个人的面走到他的身后，在这聊天啊。这个时候陆生轩说，先前我问他的时候呢，我已经听到了夏柔姑娘的啜泣声，所以我判断，对吧，夏柔一定被关在这个营帐中，被拘禁于此。我听到他们的斥骂啊，说先把他拘禁起来。他现在就是暂时被关在这儿，咱们先回营帐和韩洛碰头，看看这个互相之间搜集到的信息啊能不能对起来，得到什么线索。咱们先回咱们这个专属的休息营帐碰碰头，开个会。情况不太好呀，韩洛说了一个坏消息，共主遇袭之后整个营区人心惶惶的，我打听到他们想要在天明之前啊，天明之后啊，就把这个夏姑娘给处决掉，以稳护军心。这怎么办？等不了了，或许啊也是想报复我们之前插手焰火少年一事。这样的话夏柔危险了呀。此时的陆生轩啊一下站了起来，做出了一个决定，他决定劫狱啊，冒死前去营救夏柔。你如果这么做就等于和整个白猿联盟为敌了，我明白，可是我就算拼了性命也要守护夏姑娘，而且我会带着她远离这个山海界，跟着暮云大哥一起回去啊。这样一来夏姑娘就永远不会有安全上的威胁了。好，既然你这么决定了，我韩洛也是舍命陪君子。你不要忘了，玄武国永远都是夏姑娘的庇护国。至于白虎公主复国的人情，对吧，我会未来再找机会向她报答的。不光是玄武国，对吧，其实青龙国那肯定也是咱们自己的势力，因为下一任的青龙圣者那就是夏柔姑娘，永远都是夏柔姑娘的家，对吧？这样我们算是达成了共识，走吧。咱们看一下咱们这四个参战队员是谁，既然是劫狱的话那肯定会遇到战斗呀，对吧？陆生轩、莫爷、韩洛和这个麦星，可以走吧。直接打就行了。站住，又是你们哈，直接掏出这把广陵剑啊，清泉剑，也不废话了，直接进入战斗吧。哎，这个速度排的不错啊，这个一开场速度是随机的，所以咱们直接这场战斗大家看啊，这个从上方这个行动条就可以看出敌人的类型，你看这两个对吧，咱们鼠标画圈这两个就是人形的单位，这个呢就是 boss 都会长这个样，所以 boss 是不会受到任何咱们这个子大鼠同学的那个技能的增强的，至少人形单位是可以受到的。比如说这场战斗是一个精英 boss 加两个人形的敌人，对吧？我们省一下特技啊，因为未来还有一场的确更加棘手的战斗等着我们，所以这一场呢咱们先使用正常的啊打法来打，因为咱们打完之后升不了级，随机点数比较匮乏。琥珀刀法，这个人是一个阳属性的，他血量太多了，对吧？还行，其实我们就可以使用我们的各种单体伤害，极乐迷窟191啊，伤害就低了。主人公现在学会了新的剑法啊，寒武袭一下可以打450，还是非常不错的。对方的普通攻击对我们造不成任何的威胁，而这个时候我们因为是鸟伤换炮，对吧？换了一堆这个威力爆裂弹，伤害也是很强的，一打360非常不错了，普攻就行了，326。现在咱们这个莫野小姑娘这一下180已经算是咱们不错的伤害能力了，下
像我们那个野人朋友阿福，他那个平砍现在已经是没有什么威力了，一下就134，那就没意义，对吧？你像咱们现在都是有技能的才吃香啊，即使是韩洛大哥，其实平砍一刀伤害也高不到哪去。不过我们这个如果能让中毒的话，但在我们这款游戏中的中毒这个属性并不会对对方造成多大的一个伤害。有的游戏里面毒是非常强力的，比如说有个游戏叫《刀剑风魔录》系列啊，里面的一个青龙符涂制之后可以让敌人中毒，中毒之后啊，那个游戏里面最强的 BOSS 都会快速掉血，你就可以做到快速秒杀用那个毒。但咱们这个游戏中毒的话，每回合才掉个20-30滴血，没啥意义啊。所以我们就使用咱们最朴素的各种技能把它轰炸而死就行了。361，他说我一直觉得361，就是我看咱们这好多好多广告啊，我一直印象很深的就是那个361多一度热爱，我觉得这个广告词编的是很强的。其他的一些品牌广告我还真没什么就是印象特别那什么的，但是我觉得361是多一度热爱挺厉害的，虽然我从来没买过他们家的东西。他们现在这个经营业绩还行吗？有没有倒闭？好像我感觉很多我小时候关注过的牌子或听过的广告词，感觉在这个各种电视台放广告很厉害，但是好像都已经消失匿迹了，都已经消失不见了。是不是有人快挂了？有人快挂，咱们换一换，避免麻烦啊。上个他吧，他还能放个特技啊，打个血。407也是伤害，对吧？而且换上这个老爷爷之后，他可以让我们的谁复活啊，就保证咱们每个人都有这个经验可以吃到。没体力了吗？平砍吧，平砍也就112，对吧？阿福的话攻击比他多一点点，高不到哪去。我们来个降低敌方的速度，他也没体力了，所以说这个他那个雷暴已经没了，我们只剩最后的平砍。再见。好的，非常不错，没有使出任何一个绝技点数，还是非常好的。哎，正好林月老爷爷这个升级，他那个绝技点数就可以重新恢复了。这样我们啊就成功把这个看守监狱的人全部干掉，发现了被关在里面的夏柔啊，外面都是警卫，你们怎么进来的？我们啊不会让你为了保护我们啊这个献身于这个地方啊，你们愿意相信我？当然了，咱们都是同伴，对吧？陆兄啊，伙伴就该相互信任，所以别多说了，请你快走。你不想找出真正的凶手吗？可是难度很大呀。我懂你的顾虑，你如果这样咬牙承认，让真正的凶手啊逍遥法外，不仅会危害到你自身啊，更有可能牵连到你的姐姐，甚至是你的女子国国家，对吧？而且啊，你不是答应过青龙圣者要找回28颗星耀石以拯救苍生啊，拯救这个世界吗？更何况焰火少年一事之后，你不是打算将食粮啊分送到南方，以消弭这场战争吗？避免更多无辜的死伤吗？这些事儿你都忘了吗？所以你现在就在这儿，对吧？自我牺牲，自我感动，这些事儿怎么解决呀？不如啊跟我们一起去找到真正的凶手，证实自己的清白，这样对我们大家都好。哎，一番话语之后，我们成功说服了夏柔，然后呢我们就快速的连夜逃亡，对吧？还好啊，对方没有发现我们。你最应该感谢的是陆兄啊，我和韩洛哥一道啊，只是在营区闹了一晚啊，把抓捕我们的人都引到了反方向，真正出力的还是陆承轩兄弟啊。所以这不管如何，这儿还挺危险，咱们赶紧离开，先到莫爷的青龙国去再说，这样不会为他们带来麻烦嘛。如今我们几人啊算是得罪了整个白猿联盟，对吧？这所有的盟国都是对咱们非常不友好的，只剩朱雀国和青龙圣者那儿啊是白猿联盟顾及不到的地方，手伸不到的地方了。而且毕竟是下一任圣者的继承人，对吧？所以说没问题的。谢谢你们为我做那么多。别这么说了，我知道那种被人误解的痛苦，因为这个陆胜轩从小就因为啊自己的特殊，所以一直被人啊这个咒骂诅咒。如果不是路上夏柔姑娘对于我的开解，我也不可能走到今天。如今啊总算是能够回报你一些了，谢谢你陆兄啊。咱们先离开这儿啊，朝这个青龙国前进吧。不管怎样，此地还是危险重重啊，我们还处于这个白虎联盟的啊这个围剿之中。现在咱们肯定就不能回头去这个营帐了，对吧？去的是自投死路啊，自投罗网。所以我们现在就来到这个白民国啊，先使用白民国的这个本阵啊，去到星耀法阵，然后直接从星耀法阵传送到仪式之都，也就是青龙国的所在啊。先找到这儿，
来到这个星耀法阵上，我们直接去东部区域的东青龙，青龙国家。来到仪式之都通道，成功回到了仪式之都，但是却发现啊，昔日啊这个熙熙攘攘的地方，对吧？现在变得啥都没有。难道是有什么啊？你们族有什么祭典的吧？大家都去这个祭祀了，并没有，从来没有这个习俗，太奇怪，为什么一个人都没了？咱们还是先去找这个圣者大人再说吧。看这个真的是啥都没有，对吧？一个人都没有。我们啊正要想去上层，然后去这个圣龙庙的时候，突然发现我们又走回了原地，这是怎么回事？而且呢，我们感受到啊这个类似于迷阵一般的气氛，像是咱们之前在玄武国、啊、被那个朱雪岩将一下挥进去那个混沌阵法一样，对吧？啊，这次这回来到青龙国设下迷阵，到底有什么企图呢？奇怪，陆小哥，怎么回事？我感觉这个地方散发的气息啊，不像是那个朱雪岩将的，像青龙圣者的。整个迷阵散发的灵力很像是青龙圣者布下的。你怎么能乱说呀？圣者大人弄这样的东西来整我们啊，有啥意义？这个时候夏柔也是对陆兄弟的、啊、这个看法表示了认同。咱们赶紧找找啊，有什么办法可以脱离这个区域啊？旁边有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东西，那就是存档点。使用这存档点主要是可以让咱们、啊、全部的这个状态都恢复满，对吧？那先前我们消耗的体力都可以补满了。随后我们就会看到这边有一个石碑啊，上面写到啊，这个苦海无途，回头是岸。于是呢，咱们就可以啊随便找个门进去，按照石碑的提示，咱们是不是出来了？进了那石，你看咱藏到这儿，然后在苦海为无途嘛，咱们就返回，找个办法。这样，随便找一个进去，然后我们再回去，然后再回去。为啥不对呢？苦海无途，回头是岸呀。哦，过来，从这儿再回去，对吧？然后再上去，这样就行了。不好意思啊，耽搁了大家30秒钟的时间，看来是我对于苦海这个回头的这个啊这个了解不太深啊。青龙圣者，看来你已经啊知道我要来找你。这个时候镜头一转，咱们出发了剧情，对吧？这不是青衣女子、神秘女人和这个慕云大哥吗？对吧？你以为用那种简单的迷阵就能够阻碍得了我青妹吗？我们现在得知这个人叫青妹啊，这个女子叫青妹是她的名字。同时，这个阵法果然是青龙圣者布下的，他的原因是因为要要这个阻止这个青衣女子、青妹以及慕云大哥见到他，所以说也疏散了这个地方的民众，对吧？青妹大人，我们看到这个皇府慕云啊，称呼青衣女子为青妹大人。而且对他一直用尊称，对吧？如今您的力量尚未恢复，此时便急着来找青龙圣者，当真妥当吗？你放心，我有分寸，这我实在不甘心啊！他封印了我那么久，如今、居然还妄想再继续封印下去。青龙圣者封印的东西只有那一个千年前的所谓的大妖，对吧？几千年前那个大妖怪让天下变得越来越热那个东西，难道就是这个青衣女子吗？咱们就慢慢对上了，对吧？慢慢的闭合起来了这个剧情。何况就算他真的动手了，如今也有你在，我是一定会保护您的，但我也不愿意主动伤害对我而言无辜的其他人，这是我的准则。跟你的主人一样，满口就是仁义道德，对待我确实又是另一回事。我不许您这样批评我的主人。也罢，只要我这个魄能够找回失落的灵，并破除身上的青龙封印。我看到这个魄、灵和身分别被这个游戏标了这个着重的那个符号。待力量取回后，我便可以不假外求，自己亲手来复仇了，以泄我心中之恨。今日先来提前给青龙圣者一个警告，让他这段时间时时刻刻都寝食难安。你真的有必要做到如此之地步吗？事情都已经过去那么久了。被伤害的人跟旁人对仇恨有截然不同的感受，被伤害的人换作是你，未必能如此超然。虽说当年他被伤害过，难道就是因为这个封印的事情吗？我们不知道，咱们慢慢来看吧。这样的慕云留在外面，而那个青衣女子呢留在了这个就进去了。当然咱们现在剧情又离开了，我们就来到了好像是第二层幻影，对吧？第二层幻影又一个石碑，
八，你看，就是我就给大家说了咱们这个游戏的一个兼容性的问题，就是我们点开什么对话，你要试好多遍它才能停在这。你看，我就点了一下鼠标，你看它就自动没了，就，你看现在终于行了。八卦啊，什么外飞路回头难，内视图对面解，对面解，内视图对面解。这样我们就先随便走一个，然后再去这个地方对面，然后再下去，应该就行了。好的，成功走离了这个迷阵啊，青龙圣者。青妹啊，与这个青龙圣者见面了，他竟然叫老朋友，对吧？你果然来了。声音不同，你并非之前封印我的那个青龙圣者，看来你是继任人。那么前任圣者在哪儿？说。我们看如今的这个青龙圣者摇了摇头，他说：“都千百年了呀，他早就死去了。你休想骗我！你们这一族寿命如此之长，这么一些时光，绝不可能要他的命。这是真话，我没必要骗你。他为了维持加在你身上的青龙封印，以致灵力枯竭耗尽而死。”实在太便宜他了，没想到他居然死了。既然他死了，我也不想计较太多。你给我听好了啊，我与你这个现任青龙圣者并没有什么仇恨，只要你愿意放弃维持加诸在我身上的青龙圣木的封印啊，青龙圣木的封印，我答应放过你一命。你有没有想过啊，为什么我的上一任圣者要必须将你封印呢？笑话，我当然知道原因，但你觉得那个原因公平吗？对吧？就因为啊，我能让世界变得热，就把我封印了，这公平吗？也许对你很不公平，但你实在不能醒来啊。没空听你说教，你这个老家伙。话说你应该比他年纪大吧？被封印千年的人是我，而不是你。你少说那些啊冠冕堂皇的话，对吧？而且呢，他还透过法力，上任圣者把我硬是拆成了身魄灵三个部分，分明是打定主意永远断绝我的力量和自由。你一定知道了，之前那个青龙剑女啊，究竟将我的灵体那部分带到哪儿去了？身如今还在中央界被封印，魄就是我本人，唯独啊就是那个灵啊那个部分完全不知道。所以这个青妹应该是被分成了三部分，对吧？她现在是这个魄啊，另外两部分身和灵，一个被封印，另一个不知道。她过得很好，原来灵一直过得舒服的日子，难怪早就忘了我们。不然也用不着我这个魄体啊如此苦苦寻找啊破除青龙封印之法了。傻瓜，青龙圣者把你封印，因为心念慈悲啊，怕你受苦，所以才让你意识一直在沉睡之中。在封印中睡着的时候啊，这个身和魄其实根本就感受不到任何的痛苦，何苦非要醒过来呢？把灾难带给世间。全在让这个魄体苏醒过来那名青年啊这个错误，他根本就不该将你放出来，谁把他放的？你连是他释放我这个事情都知道，你消息挺灵光的嘛。老身不明白那名青年啊究竟是谁，为什么拥有如此大的力量，他为什么要放你啊，有什么目的？我恳求你啊放弃复仇的念头，让我协助你永远的长眠，在那里啊你将不会有啊这个任何的仇恨和痛苦。少跟我废话，对吧？你有什么资格让我重新回到封印呢？我有没有资格呢？两人估计要大战一场了。这个灵力感觉，原来你就是灵。没错，我就是被一分为三啊，这个灵的那一部分，如今啊寄宿在前任青龙圣者肉体之中，这两个人就是一体的呀，对吧？三位一体，这年来青龙封印都是靠我所释放灵力来维持的，所以这个灵是被对方策反了吧？原来一直在封印我的人竟然是另一个我，太可笑了。没想到你居然甘愿当那个家伙的老狗啊，走狗！你还是坚持不打算重回封印之中沉睡吗？你这个叛徒！我们的身份是平等的啊，看来似乎还是没法简单的说服你啊。现在的你只不过是充满了愤世嫉俗恶念的无形魂魄啊，我只好动手了，对吧？打倒你，将你带入封印，重回长眠。你以为你做得到吗？即使我衰老至此，但始终一直刻意保留至少足以击败你的力量。之所以啊，这个如此，就是为了等这一刻将你亲手封印，对吧？Oh,
啊，一阵动画交手之后，对吧？祭祀大人啊，被人打昏了，不知道谁做的。不好，那圣者大人一定出事了。咱们现在是刚刚走出这个迷阵，对吧？看到被打昏的青龙祭祀，敌人已经到了，咱们赶紧进去。而且主人公洛书轩感觉到了奇怪、熟悉的共鸣，这个很关键。然后这边会有一个宝箱，这个就获得咱们游戏中的第一块紫空石，非常关键道具，可以直接合成我们终极武器的一个炼药的材料。进入圣龙庙，发现了暮云大哥以及青龙圣者，你怎么会在这儿？圣者，您没事吧？好担心。你们是之前在白民国的那群小鬼啊！一听他说话，这明显就不一样，这感觉我们都很惊讶。我们看他，不许再叫圣者，真是令人恶心的名字。此时他已经是青妹了，对吧？吵死了！拿你试试我取回的新力量，请息怒。这些人啊，是陆贤弟的朋友，我不希望看您伤害他们。如果您坚持动手，我也会出手啊，阻止您的。三思，好吧，算了。在暮云的这个份子上啊，面子上，这一次青妹决定不为难我们啊，于是呢就转头离去了。圣者大人啊，怎么跟他在一起？陆贤弟，请你不要再介入和青龙族有关的任何事了，否则可能下一次我也无法回护你们了，珍重。说完这句话之后呢，暮云也离开了。到底是怎么回事啊？留下了一脸懵的众人。这个时候角落突然传出了一个男子的笑声啊，真精彩。一个朱雀人竟然跑了出来啊，他依然是朱雀这个岩将之一的这个隐岩将。没想到你们跟云岩将是旧识，这一点可是连我们都没查到呀。暮云大哥怎么会是什么云岩将？你看来是朱雀族的人啊，报上名来啊。朱雀岩将、隐岩将，你怎么会来这儿？莫非是你们朱雀国对青龙圣者做了什么？看到这位姑娘竟然没事，你们果然无法小觑啊！当初没有确认白虎老贼是否活着，我就离开了，实在太失策了。你这话什么意思？所以这个白虎猴的能力竟然被一个虽然是偷袭，但是竟然被这个朱雀地之下的隐岩将，这岩将给差点给弄死了。双方实力还是有区别的、差别的。反派就是蠢，对吧？这时候赶紧动手，或者刚刚直接就偷袭我们就完事了，非得走出来告诉我们这个事情啊！不管如何，剧情就是如此安排啊！假扮女子国主，深夜袭击白虎老贼的就是我，还给我们展示了现场换装，有这副外表才能让他毫无防备。虽然没有顺利杀死他，但也造成了白猿联盟啊内部的猜疑以及分碎大乱。你太嫩了，二国主。当我发现你竟然好心到去帮一个敌国的少年，我便知道该好好利用这个机会制造你们内部的大裂口。莫非啊，暮云大哥也是被你们利用？哦，你是那个云岩将啊？他确实在替我们帝王寻找失散的这个炎天七魄，也就是不灭之火。我们担心啊他会私吞我族圣物，所以一直暗中跟着。没想到他的把柄倒是没抓到，却意外啊替我制造了立下另一个大功的好机会。杀了你们之后，正好营造女子国二国主杀死他所这个挟持的玄武国新军，趁机嫁祸女子国，还要把这个事情啊再把这个玄武国也扯进来啊。而阴谋却无人知晓的阴谋布局之妙，未免太过于啊这个无聊，所以说呢我要告诉你们啊，同时啊我也今天要取你们性命。结果这个时候突然传来下跪的声音，你这个如意算盘被我们全部听到了，夏慧竟然带着这个白虎族人来到这儿啊！姐姐，你怎么会来这儿？你逃走之后，我深感无法对共主啊，面对共主以及其他盟友，所以说决心跟随探听真相。没想到这一切的背后全是朱雀岩将设计的阴谋，我们都错怪你了。携手一起擒下这一个啊这个臭敌将。结果听到对方激将之后，我们竟然决定啊！我们也跟愚人王一样，不玩这个以多敌少之法啊。虽然咱们还是八个队友在揍他，但是啊，就当是一对一吧。这又是一个 boss 啊，所以咱们先前没有用的各种这个啊这个技能都给他用了。往生诀，
这个人应该是个羊属性吧，一会儿咱们试一试。我们现在这个林月老爷爷是阴七啊，所以打羊属性伤害会很高的。能不能打个高伤害？哇，只有500多，太拉了。还是其他人这厉害。哇，我们是三阴对吧？哦，这人是阴属性啊，那我们这个林月打他就不掉血了，所以我们可以把林月换人了。这也是阴啊。只有主人公会掉血。大锤连锁击啊，能打个1000吧，应该1277，伤害还是很高的。直接开雷暴上去搓吧，戳他！我不信他一直放这个大招，一直放大招，主人公就挂了，爱完了。真死了，很安静。现在他已经放完技能了，把他换回领域，把主人公复活了再说吧。一直放大招太赖皮了，给自己加了移动速度。单体复活，然后给对方减个速吧。我们队伍里面还有谁的技能没放？谁的特技没放？小姑娘的没放，她的普通攻击咱们就无所谓。哎，她的速度太快了，一点。哎，这分身吗？这是群体怎么着了？这是木芒之类的，应该是。哇，这速度直接快得离谱。哦，群体咒风可还行。有点厉害了，砍一刀估计造成零滴血，你这攻击太低了，他是。随便平砍100多才。咒风，但是咱们这招式是可以用的，它只是封印咱们一些先术攻击，比如说复活呀，啊，对，这法术呀等等这些东西啊，平砍啊等等都没有任何的影响，一直不出暴击就离谱。他这速度太快了，神速之后。幸亏咱们都是菜刀队。只有一个老爷爷，太难受了，砍你个零滴血了。平砍真的是没用啊，是吧？哎呦，下回合应该还剩一滴血吧，133正好给我秒了，就离谱。哎，老爷爷可以复活了，美滋滋。我以为他要砍132，这样还感觉还可以给他耍个帅，对吧？你看133正好剩一滴血，四血反杀，不过没啥区别。咱们可以复活，他不会啊。这就是正义的一打一啊！哇，这么多经验值，全升级了呀！哎，获得了一个全新的星耀石室，踏破铁鞋无秘术也得了全不费功夫，先退，又没把他杀掉吗？可我又让他跑了，本想抓住他呀。奇怪，他好像没有认真打似的，好像只是在测试我们的实力。那这个岩浆到底是为什么呢？如果咱们主人公陆生轩的感应是对的话，那到底是为啥呢？咱们以后估计就知道了。错怪诸位实在抱歉，妹妹，今后的事儿不必担心，我们会替你啊向白虎共主以及盟友作证一切的。可是圣者大人到底怎么了？仿佛变了一个人。莫爷因为一直非常对他的这个圣者非常的崇拜，对吧？所以现在感觉非常的失落。对于慕云大哥的事，我也很担忧。我接下来呢，陪你一起去找他们，彻底弄清楚。真的吗？真的。可是你那位慕云大哥不是劝你别管青龙圣者的事情了吗？我相信慕云大哥是个正直的人，所以才更要弄清楚。我相信啊，这跟夏姑娘的情形一样，慕云大哥一定也是因为什么缘故就被我们误会了。弄清楚这个事情，正是我能够回报他恩情的办法。而我们要弄清楚，其他的这个族人到底怎么回事呢？诸位啊，明天我们便要西行返回共主那儿，
既然如此啊，咱们先在这个青龙国稍事歇息啊，养精蓄锐再出发。好的啊，这样我们就去这个莫爷的房间去休息啊。我们现在获得了那个啊，这个全新的星耀石，先前还获得了那个紫空石啊，非常的关键。我们这个游戏中的流程中一共可以获得三颗紫空石啊，三颗紫空石就可以炼制三件终极装备，应该是一件武器和两件盔甲，还是非常不错的。这样我们就能进入这个莫爷的房间休息一下。当天深夜，奇怪，下官人到哪儿了？莫爷的心情啊也是仍然有点难过，正需要下官来陪，但是此时却失去了夏如的身影，会不会又在上层呢？这个时候这个剧情就啊有个呼应啊，之前的时候呢在上层是我们主人公对吧，也是去过上层，两个人也在这儿交过心，现在又重新啊就像回到当初一样，依然是望着这个夜空。当时也是夏姑娘在这儿睡不着觉，主人公陆成轩呢第一次掌握到了自己压制体内神秘力量的方法，也是来这儿想要练习，却遇到了心事重重的夏如姑娘。大家还有印象吗？这是在很久以前了，不知不觉咱们这游戏已经是啊比较快的接近到了后半部分了。对不起，因为我的任性啊让你们陪着我一个人啊掉入了朱雀岩将设下的陷阱，对不起大家。夏姑娘，你是说救了那位焰火少年的事情吗？我并不认为啊那是陷阱，我也不认为你做错了。为什么呢？如果是我，我也会救他的，也会做跟你一样的事情，而且那个少年并未说谎，我看得出来，所以我认为夏姑娘并没有做错任何的事情。可是啊，我害得你们也差一点陷入危险，我相信你啊夏姑娘，所以请夏姑娘也务必相信自己所做的一件事。如果换成是其他同伴误入陷阱，你也不会抛开他们，对不对？我们都很开心啊，能一路上作为你的支持和助力，所以请你啊别不要再自责了。陆兄这段时间真的变了很多呀，初识你的时候呢你对自己啊毫无自信，那个时候你非常的烦恼，也不知道自己该做什么，有时候即使很好的想法也没有自信勇敢的说出来，可如今的你呢却成了大家在彷徨时候的坚定支柱，在我们需要的时候呢你都会站出来扶持我们对吧，扶持同伴，帮助我们啊这个铺平心结。我自己不是很清楚，或许夏姑娘不知道，其实啊你教了我很啊教了我更多，我对自己的力量抱着逃避的心态，但是青龙圣者告诉我呢你也曾遭遇同样的问题，而你呢却能够勇敢面对。我心中想，如果你可以的话我应该也能做得到，所以随着那次事件之后，我们就看到陆成轩慢慢的走出了那个阴影之中了对吧。我从夏冠身上学到了勇敢啊，面对困难不要逃避，如果没有遇到你的话，也没有遇到夏莫云大哥，没有遇到大家的话呢，我可能还是当年那个自己，所以啊你们才是我的恩人。大家看这个时候这个星星呢在这闪烁啊，像是这个心啊就慢慢的变得光明起来了，希望咱们永远都是互相扶持的好同伴呀。对了，说到这个，我发觉莫爷也是很难过，因为莫爷呢一直非常的崇敬啊这个圣者大人，或许夏如姑娘你应该去陪陪他。同一时刻，在朱雀国陛下啊，这是我之前一路观察所见啊，这就是引岩将啊，先前好像并没有啊使出全力的引岩将，真是令人惊讶，青妹和青龙圣者竟然融合成了一个人，看来他们当初啊主动提议合作，协助我们找寻我族圣物的动机啊应该另有玄机啊。请陛下接下来有什么指示呢？你继续跟踪他们二人啊，直到收集齐啊炎天七魄。话说朱雀帝手下的岩将都能够随便啊跟踪这个暮云以及这个青妹了，这我感觉朱雀帝这照这样的话他实力简直爆表呀，我觉得这个不太合逻辑，若有任何状况随时回报。是第二天的清晨啊，我们就决定一起啊去协助莫爷找寻这个青龙圣者，那个圣者当然一定是假的对吧，真的应该被拘禁起来了啊，我要赶紧找到他救他出来，我也同你一起去吧。去哪儿找呢？咱们也不知道对吧，那个暮云大哥和那个谁啊到底去哪儿了。这个时候夏慧说，别担心，我有消息，昨天他们离开的时候我差遣属下对吧跟踪，我也有这个探子，他们打算前往焰火国。哎，整个事件又这个闭环起来了，焰火国不就是咱们之前啊释放了那个少年所在的国家吗？请问可否知道暮云大哥是为了什么目的去焰火国的呀？
我们的跟踪啊，这个跟踪的人呢被他们发现了，他们轻易的摆脱了我们的跟踪者，所以不清楚此行的目的何在啊。这样呢，我们的下一个目标那就是平安救出青龙圣者，下一个地理目标呢就是前往焰火国了。所有的队员纷纷加入，此时呢这个青龙国依然是空无一人，而我们就可以去这个大家还记得咱们从这儿出去不是去那个剑墓上面吗？然后从那儿你就能回到先前那个研究啊，就那个什么神鼎研究所啊，就那个啊奇工族人那个工程家们在那儿搞研究那个地方，那儿就有一个支线任务，你需要在那儿来回的到处跑啊，最后能获得一些这个药材为我们将来省一点钱，那个咱们就不给大家做了，只是提醒大家一下啊，有兴趣可以去回到那个地方啊，接这个支线任务。而我们的本期内容也将到此结束了啊，非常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现在已经是获得了非常非常多的这个新钥匙了，12345678910111213啊，到脚的话是13，我每次都重新数据很搞笑，456789011啊，21颗新钥匙，只差最后7颗就能集齐28颗全部新钥匙了。同时，我们也是越来越接近啊事情的真相，对吧？包括那个几千年前那个大妖怪都已经啊现出了身，那就是那青梅姑娘的前身，对吧？这样到后面啊故事会怎么样发展呢？我们下一期再见吧，感谢大家。